众所周知，在我国历史上有个非常强盛王朝，那就是唐朝。唐朝不但富强，而且这个朝代不同于中国历史上任何一个朝代，当时的人是非常开放，思想也极其先进的。从武则天开始，这个朝代的女人都相当强势，比如太平公主、上官婉儿等等。今天要讲的这位公主也是非常了不得的，竟然将自己的丈夫的皮给剥了。她就是唐朝的宜城公主。她为什么要做出这么残忍的事情呢？历史上还有哪些奇葩公主？这里是瑞历史，订阅我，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趣味历史。大起大落，宜城公主李长秋是唐中宗李显的第二个女儿。因为是庶出，所以从小就比其他的公主身份要低微。这位庶出的公主从小就跟随父亲大起大落。公元684年，唐中宗李显即位，于是李长秋被封为宜城公主。可是李显即位才36天，由于不得武则天欢心，被废降为庐陵王，贬出了长安。小小年纪的宜城公主就一直跟随着父亲过着不太好的生活。李显被废后，宜城公主自然不能再是公主，于是就被封为义安郡主。公元705年，李显再次登基为帝，已经被降为县主的宜城公主再次被封为公主。成年后，宜城公主嫁给了裴训。宜城公主出嫁的时候叫义安郡主，因为那个时候李显那个时候都没有当皇帝，所以她只能算个郡主，所以丈夫也只是个均州司仓参军。别看她那个时候是个郡主，她的母亲又不得李显宠爱，但也阻止不了她威风八面，在裴府里为所欲为。驸马出轨，在古代男人是可以三妻四妾的，但是当驸马却不行。在古代，驸马不能娶小老婆，只能娶公主。公主是君，驸马是臣，公主是下嫁。古代是男人休女人，但驸马不能休公主，是公主休驸马。驸马要和公主同房，要经过公主的同意。如果遇到一个脾气好点的公主还好，如果是遇到母老虎，这驸马的日子就不好过了。显然唐中宗的这些闺女个个没个好脾气的，宜城公主也不例外。裴驸马也是一直忍气吞声，连行房都得看公主的心情，这种日子显然是种煎熬。终于裴驸马忍不住了，裴训趁宜城公主外出之时宠幸了一位侍女，剥皮割皮。俗话说得好，没有不透风的墙。裴训这次宠幸侍女的事情还是被宜城公主府上的心腹发现了。宜城公主知道后，这小暴脾气就上来了，他派人把与裴训私通的侍女和裴训都抓了过来，亲手用刀剥了侍女身上的一块皮，然后又剥下了驸马身上的一块皮，再把两人的皮交换贴在对方身上。做完这些，宜城公主还是不解恨，她又把侍女的耳朵和鼻子都割了下来，最终侍女因为失血过多而死。处理完了小三，这么轻易的放过驸马怎么能行？于是宜城公主又去对驸马一顿胖揍，最后拽着驸马的头发把裴训的一块头皮都拽了下来。做完这些后，宜城公主又命令裴训去游街，裴训做了错事，再加上对方是公主不敢不从，于是就贴着侍女的那块皮还有被差点揪成秃头的形象就上街了。事情闹得这么大，消息很快就传到了唐中宗李显的耳朵里。得知消息的中宗李显匆忙赶过来，宜城公主拉着裴训站在父亲面前，言语平和，毫无表情地讲述了事情的经过，似乎这件事并不是发生在自己身上。之后他抬起手说，诺，这就是他勾搭上的那个女人。接着便将剥下的那块人皮蒙在裴训脸上。中宗也被这惊悚的场面吓了一大跳，待反应过来后大怒，他当即下令将宜城公主贬为县主，裴训也被贬了官。至于夫妻二人后来的生活，史书中没有详细记载。经过了这样的事，想必裴训对妻子的个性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因此也收敛了很多。在宜城公主去世前，裴训鲜少再传出风流韵事，如果有的话，想必宜城公主不会善罢甘休。安乐公主。再说另外一个奇葩，安乐公主。安乐公主她有一个很可爱的小名果，据说是因为出生的时候李显脱下自己的衣服包住这刚出世的小婴儿而得名。因为她是李显最小的女儿，因此安乐公主的小情人也很得李显的疼爱。由于被宠爱惯了，安乐公主做事更是毫无忌惮，胡作非为，穷奢极欲，丝毫不守妇道，杀人放火这些事都不在话下。她还大肆的开府设馆，干预朝政，卖官卖爵，并且很有手段，宰相以下的官员多出其门。最可笑的是什么？他曾经向中宗李显请求立他为皇太女，
这分明想效仿武则天，准备将来当女皇，只是非常可惜未能得逞，并且他非常具有野心，中宗死了之后还企图改朝换代，想让韦后称帝，自己来当这个皇太女。只是他没有想到太平公主和李隆基发动了唐隆政变，安乐公主和丈夫狂欢之时死于乱刀之下，到此才结束了自己的奇葩的一生。兰陵公主拓跋氏，历史上叫兰陵公主的可不少，这一位实在不知该说她活该还是可怜好，毕竟帝王家的女孩子多少有些与众不同，再加上那个民风淳朴的特殊时代，那就更加超凡脱俗了。兰陵公主拓跋氏是北魏孝文帝的女儿，也是历史有名的杜妇，她爹给她选的驸马也是大有来头，是从南方来的汉人小伙刘辉。刘辉他爹刘昶是南朝宋文帝的儿子，后来逃命跑到了北魏，更是得到了宋王的爵位，北魏对他器重有加，全家都配公主。刘辉他爹刘昶一生娶了三位公主，全让他克死了。刘辉他哥刘承旭娶了彭城公主，不过彭城公主把克死了，这位公主又把后来的两位老公也克死了，深以为孝文帝嫁错了姑娘，应该让刘昶娶了，这俩命都硬。言归正传，兰陵公主嫁了刘辉，倒也没有什么不和谐的事传出，可惜好景不长，没过多久刘辉居然和公主的贴身婢女好上了，好死不死的居然还怀孕了，公主不能忍，直接杀了婢女，开肠破肚，极其残忍的取出婴孩绞碎。这事儿刘辉忍了，但是消息传到摄政的胡太后耳中，便让二人和离，公主又住回了娘家。没过两年，兰陵公主可能念及刘辉的长处，又跟刘辉复了婚，这也为他后来的悲剧收场埋下了伏笔。可惜好景不长，刘辉又固态发作，经常跟两个已婚妇女谈人生梦想，善妒的兰陵公主自然与他争吵不断，一次吵到激烈处，刘辉不知为何竟抓着公主一顿猛踹，此时的兰陵公主依然怀孕，没成型的娃提前蹦了出来，公主直接步了那个贴身婢女的后尘，刘辉被判了死刑，没过几年赶上大赦，放回家病死了。想来帝王家的女子也不过是政治上点缀而已，可有可无。新安公主司马道福，这段故事首先出场的是大书法家王羲之的儿子王献之，王官奴同学，品学兼优，少年成名，书法和他爹并称二王，一时才俊又出身世家大族，在东晋简文帝时期被许多世家大族当作选婿的标准，简文帝司马昱也不能免俗，他把王献之和刘真常作为给姑娘们选驸马的模板，这二人一个能写，一个能白活，均是当时名士风流的代表。刘真常没能免俗，娶了司马昱的庐陵公主，但是王献之比较麻烦，他与表姐西道茂青梅竹马，成婚多年，这让司马昱不好下手。第二个出场的就是不知说他点啥好的新安公主司马道福，他仰慕王献之这般的风流名士，但可惜他爹给他结的是政治婚姻，把他嫁给了大司马桓温的桓纪。桓温死后，桓纪联合兄长准备干掉叔叔桓冲，可惜事情败露，桓纪被流放去了长沙，公主自然不能再和罪犯同甘共苦，司马道福又成了自由之身，芳心暗许非王献之不嫁，让他爹下旨求婚，王献之自然不干，他与西道茂感情甚笃，再说凭啥要娶那二手货，司马道福又说西道茂生不了孩子，不能为妻，接着让他爹逼王家，王献之无奈，只得使出绝户计，用艾草烧脚把自己弄瘸了，看你还要不要。当然也有说王献之嗑药嗑多了，当时名士集体服五弹散，不管怎样反正帅小伙便残疾了，可那痴心女子司马道福不在乎，还要嫁，腿坏了不要紧，别的地方全护就行，王家也是无奈，皇帝惹不起啊，再加上西道茂的娘家家道中落，也就不用顾及了。王献之和西道茂离了婚，也司马道福成婚，强扭的瓜也没啥甜不甜的，二人生了个女儿王神爱，后来成了建安帝司马德宗的皇后，真够乱的，世家大族全是近亲，他们俩相亲相爱，苦了西道茂，最后郁郁而终。在中国古代封建王朝时代，那些养在深宫的公主们真的就是从小娇生惯养，长大了肆意妄为吗？事实上受男尊女卑思想和封建礼制的束缚，这些女子大多没有自主选择的权利，同时还要为维护封建统治做出自我牺，也有很多特例，他们因王朝的特殊性或帝王的宠爱，没有被淹没在浩渺的历史烟波之中，他们的故事或奇或哀，永远地活在历史的记述之中。